当媳妇和我冷战2天后，饭也不做，饿了只管自己找吃的。哎呀，我肚子好疼呀！还是不理我，那就别怪我了。有人。又开始吃了，这是铁心不跟我说话，给你来个狠。你脑子有病吧啊！吃饭了你看不见吗？一个人在旁边放屁呀！我可能是吃啥东西了，你吃饭不用怪我，我也不怎么饿得慌。谁管你饿不饿呀？我饿，我吃饭了，你在这恶心人。相屁不臭，臭屁不响。离我远点啊！你吃吧，你吃吧，不用怪我。你恶心人都吃不下去了，知道吗？这不吃的挺香吗？这次给你来个连环屁。妈呀！你刚吃啥了呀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这没有夹住啊。你都不能忍着点吗？忍着点儿！你实在不行，你出去放，你能滚出去放吗？恶心人在这儿！你凭嘛叫我滚出去呀？你怎么不滚出去呀？啊，我这肚子疼你也不关心我。我滚，行了吧？滚吧！吃个饭也能配你这么个恶心人！我他妈来了！怎么又过来了？那个屋味儿忒大，这个屋空气好。你是个屁精吧啊！你吃吧，我不放了。你再把我揍你啊！你吃吧，你吃吧，都不中用。对，来个连汤带水。哎呦我的妈！再见我的爱，不能回来了吧？我以为是个霹雳。再见我的故乡，我的去厕所吗？如果不是亲你站这给我站在这儿，你媳妇儿我不敢动了。我一头我怕头不里了，姐，你去吧，站在这儿。哎呀，灯辉抹的一手黄豆酱。哎呀，谢谢啊，媳妇儿。